那接下来我们要来看到这个，难道又是耍特权吗？民进党台北市党部评委召集人赵应光的儿子赵介佑，日前就是因为涉嫌诈欺毒品案被刑事局搜索逮捕，讯后法办声押获准。那警方看似大力的扫荡黑帮，但是现在啊，却有网友搜出了照片，就发现啊，其实赵介佑三年前大辣辣的在自己的脸书po出曾经和一名因案入监的男子会面，还嚣张的写下谁像你这么好啊，可以出来吃便当，就遭质疑，难道是因为是绿营权贵的儿子才会让警方给特权吗？一名受刑人在警察局里边吃便当，和亲友们似乎聊得很开心，被关戒体还能会面，夸张这一幕居然还被拍照打卡，脸书上写着臭小子谁像你这么好，被关还可以出来吃便当，最好给我学会感恩，打卡拍照上传的人大有来头，他就是民进党台北市党部评委召集人赵应光的儿子赵介佑，顶着光头穿着竞选背心，看起来相当得意，身为绿营权贵儿子的他本身是民进党党员，还混迹北联邦，还曾因为街头开枪遭逮，爸爸有政治背景，让他黑白两道通吃。因为四年前警方抓到通缉犯，他一样拍照po网，说特权一点也不为过。笔录的时候，我可不可以拿拍照，然后我上传脸书，是可不可以？应该是不行。嘴巴说不行，但特权照样给，因为根据规定，被借题的在监人犯只能会面律师，不能会见亲友。更夸张的是，赵建佑还被曝去年涉嫌诈欺案被逮收押禁见，他居然先看过了羁押庭的笔录内容，发现被供出是主嫌，疑似招人到北投分局兴师问罪，嚣张行径不是特权又是什么？目前还没有有传闻的这个情况。被称为北投黑胖的赵建佑，在当地强悍横着走，上门寻仇开枪的人不在少数，前科累累的绿营权贵儿子得意洋洋黑白两道通吃，警方没给特权谁会相信？记者综合报道。好，我们要持续来关注啊，现在就是引发了民进党高层震怒。那民进党台北市党部昨天是紧急开会，执委会就建议以最严厉除名处分。那评委会受理后启动调查程序，严拟下周要除名。不过民进党中央昨天是连发两次新闻稿，下达开闸令，催促哦这个市党部要迅速的完成除名处分。接着我们来关注到，现在民进党执政是接连的爆出重大弊端，台南市议员谢龙介就痛批，这个不是新的贪腐手段，而是升级 2.0 版本。是安那进化版哦，较早因会卡着钱会乎你找着，即卖的钱藏到你要找着伊的钱才变嘞。哦，还是足歹运，较落三百万乎恁看到呢。哎，啊无你变到差伊的钱，因为啊，伊即马因知影嘛，减掉哦，重要的单位手爱伸入去，司法手爱伸入去，最后卡着代志的时阵，一旦无代志，所以因已经是变精啊，变精了，成精了啦。赵刚兄咧讲讲，这是新贪腐新那种古话啊，但是是蜕变的 2.0 啊，蜕变过 2.0。人是安尼嘛，做贼状元仔，人讲大苦不离呆，无呆状元仔。你茫看伊咧做贼，咧做贼的头壳拢比咱较好，比咱较好啦。所以因知影变哪闪，因知影变哪食。人讲偷食袂摸你喙齿，做贼袂摸你乡里。因即马偷食会晓切嘴，哦，你大行嘞，偷吃会插嘴巴了啦。哦，你看我呀，人家有分工哦。分工分到足多哦，你倒一部分啊，你倒一部分啊，大家卖烧哟。你看因都为着小客来进步，甲迄落小客着打着彩线着小骂啊咧。嘿，我咧顾的，你是咧，只我咧顾，遐你咧顾的吼。即块饼是我的，你是咧环保上咧顾的哦，拢有啦。哎，你当作高雄咧无代无志，粪扫场会火烧哦啊，你头壳歹的。你敢知影？车一栋入面大概要几万？一栋要几万？唔知。敢若最近，迄个啥物人讲，无必要车入去栋啊，吼，无必要车入去倒啊，掩埋啊，伊就叫环保讲一栋3万啊，一栋。3万哦。啊，你看伊烧一摆落去就对啦，出动30多架的水冷车，你甲想看卖啊？迄烧起来规模偌大？空气的污染，小二讲规个塑胶拢要戴奥辛，
佮堪较早李丁李林溪咧烧迄个电线共款。你看高阳，迄间啥物公司？迄间叫科林威啦，哦，大间公司个哦。陈金德，恁捌听下无？陈金德、哦、有，即个捌去做过董事长。你嘛是妈宝啦。好、哦，我甲你讲，啊，迄啥物流派，啥物派系底下咧维持，利润好啊歹，哦。啊！你本事大，比如讲会当大到遮嘛吼，啊，你嘛大甲到遮，嘛剩偌济固定个嘛？会当入一百罐，啊，你已经入八十罐啊，得剩偌济？二十罐嘛吼。我正啊在放火烧，烧伊啊！哦，火烧厝哦，哦伊啊，厝个，啊什么？是不是爱整理现场？对。啊，现场整理了，即马来后壁个填补补了，遮会当个带几罐？哦，六十罐。吼、哦。啊，你敢知影？安尼哦，一罐都几啊万呐！哎呦，原来是这样哦！我跟你讲，所以哇塞，变鬼变怪，因都已经变到迄，那不是讲咱有人甲咱安尼讲，啊，咱安尼做一下功课。我跟你讲，你让伊带去卖，你还佫替伊算钱呢？对，真的。